我现在在汕尾的妈祖庙，妈祖是古代海上女神的一种称呼。相传呢，古代有这样一位女子，姓林，能够呼风唤雨，所以呢是各位海客信奉的神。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这里的海客告诉我，他们出海前都会祭拜妈祖。汕尾的人对大海有着不一样的感情和敬畏，因为大海能够给他们吃食，同样能够带走他们的生命。每一次出海都不知道会不会有意外，所以海客们拜一拜妈祖，希望妈祖能让他们回来搂一搂老婆孩子，同时孝敬下年迈的父母。似乎每一次赶海回来都是一次妈祖庇佑下的侥幸逃生，能感受到当地的人民特别重感情。其实生命就是那样的无常，我们应该把每一次的离别当成永别，把每一次的相逢当成初相识。爱请深深爱，信请深深信，用力。